Hello，大家好，很久没有 upload video 了。OK，今天我收到我的包裹。OK， 我的包裹，我是 online 买的，HMN watch。OK， 这个我第一次 online 买，然后也不知道。OK。就是在他的网站里面，买了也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OK， 所以今天就来 unbox 试下，看它里面是真的还是假的。OK， 我也不知道。OK，HMN Watch 这个其实是刚好他做 promotion 是 Luxury Vale 它的跑车轮圈的 series OK， 所以我买这个是 Lamborghini 的。OK， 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OK， 我是真的是在他的网站里面买的，然后买了过后，我还以为是在其他什么从马来西亚吉隆坡那边寄过来还是什么，我不知道。结果我看到它是在中国寄过来，然后它用很特别的 courier 不是用那种什么 Citylink G-Tax 之类的啦。来到这里的话，送到来的话是用什么Liner 之类的啦。可能是比较 safety 关系还是什么，我就不知道了OK， 我们来试一下，看一下。OK， 有它的说明书，它的卡，warranty卡应该是。这个是什么？我都不这个是它的标针啊，这个是插它的什么 ？OK， 还有一块布 ，OK， 然后还有它的一个牌子 ，OK， 然后就是这样。然后我看一下，这个是 Lamborghini 的跑车轮 ，OK， 它是有 spinning 的。可以 spinning 的 ，OK，so 大家看一下 ，Gold color 它其实有很多 color 啦 ，OK， 我就选这一个OK， 然后它这一个这样子看起来应该是蛮真的也不知道是真是假这样子大家看一下。起来是这样子OK， 开射出来 OK， 然后可以看一下它里面这一边也是有它的名字 OK， 然后有它的名字 OK，so 应该是真的，这样看起来。要去剪掉 OK， so 大家看一下，留言给我知道这个东西是真的还是假的 OK， 就这样子，拜拜。